隆重推出90天之内你用的不满意，全额退款。这一套机器也不过就2米长，900宽，1分钟就能洗一大筐。我们整套机器全部是304材料，这是强大的气泡式洗碗机，经过涂渣，我们可以自动进水，到达水位自动停，自动恒温。只要你把用完的餐具放进去浸泡，涂掉渣之后，再放 S6里面，给它1分钟进行清洗，来洗干净了。饭店老板，你瞧一瞧，哎，这个是不是干干净净的？